从1999年大阅兵开始，每次都能看到中国的红旗七进程低空防空导弹路面。这套系统并非中国原创，而是远在欧洲的法国在80年代初出口给中国的。那段时期是让很多人怀念的中美蜜月期。红旗七防空导弹是一种全天候近程防空导弹系统，以法国响尾蛇导弹为基础，由中国第二宇航研究所发展。在1988年进入我军服役，为地面部队和空军提供近程点防御。红旗 7B 在1995年开始研发，改良工程吸取了大量波斯湾战争的经验，增加了对低空无人机和巡航导弹的拦截效率。整套装备由搜索指挥系统、发射导引系统、电力和导弹四部分组成，全部可装在总重11吨的拖车上，牵引时速为50公里每小时，另外也有自走型。当时虽然是中美蜜月期，但是美国还是禁止北约盟国对中国出口成套技术和设备，意思就是可以帮助，但是必须留一手。法国为了报答中国提供氢弹小型化技术，顶住美国的压力，出口了一大堆成套设备和技术，从雷达到舰炮再到防空导弹，可谓是倾囊相助。